辛苦了，现在跳槽了，终于有闲情逸致了吧？对啊，人不能只顾着往前走，而忽略了眼前的美景。准备了烧烤，怕你吃腻了许哲的料理。老大，你也太会制造惊喜了吧！惊喜的还在后面呢，今天晚上我们就在这里好好放松一下。真惭愧，我以前只知道工作和料理，从来不懂得放松自己。小韩，看来以后还是得多跟着你混啊。嗯，对了，白羊他们什么时候来啊？哦，白羊他们可能一会儿就……佳明、宇哲，你们都到啦。我还给你们准备了牛排，还有棉花糖。小韩，这是怎么回事？难道这是一早你们都设计好了的？我去准备一下。是啊，是我拜托小韩约你们出来的。你又想做什么？那天晚上我想了很多，我想起我们以前上学的时候感情那么好。啊，你别误会，我们那个时候还只是好朋友。都是过去的事了。我知道啊，如果说让我们回到那个时候，那种纯粹的关系呢？宇哲，经历了那么多，一直都是我自己一厢情愿。可是上次醉酒，我终于清醒了，是你骂醒了我。感情是两个人的事情，是相互的。我自己一个人痴缠也没有意义。如果说我的喜欢对你来说是束缚，是会让你不快乐，那我愿意放手。今天晚上是我特意安排向你们道歉的，虽然有些晚了，但我还是希望今天我们可以忘掉所有的不愉快。我祝福你们。